同款嘛是诈骗，进前是有台师大学生收到一张简讯，这内容是写讲，师大的教务处要提醒学生连续2学期学分拢无到2/3，爱互退学啊，而且佫打一个网址，互伊爱伊去报考去转去报考报名，验到学校是解说讲，这个拢是假的，这是诈骗的简讯。另外，国内的假投资诈欺，即嘛佫有被害人大主大意摕厝内面的存款去投资，哄骗200万。他也是他担心这是不是真的啦，所以他还是会存疑嘛，所以来确认一下。手机简讯通知被3字，到学生紧张找老师纠正到底是真也是假。我本人是没收到，但我知道师大没有就是勒令退学这件事情。新生可能会还不太了解学校的制度。简讯讲是苏汉大学学务处今仔提醒同学，连续2学期学分无到2/3，会被退学，最后附网址提供报名，专有考暗过学校澄清诈骗消息，唔通受骗去。透过专责导师的管道去问有没有其他同学有受骗的，那大致是没有啦。网址的简写是我们新竹某一个私立大学的网址，不是一个真正的那个他们学校的那个官网。不过，师大有3间名字无完整，过来网址开头是 HTTP 少了 S 有问题。最后就是大师大早就无退学的制度，不过诈骗简讯800款为欠水钱，电信点数到期，这摆连学生的成绩拢要摕来骗人。他想要骗走的一个是民众的个资，可以去给他们的同伙做其他的诈骗手法的运用。那另一个要骗的东西，可能就是信用卡付款资讯。诈骗有够济，旧的无主动，现在佫出现典型股票假投资，也是一直骗。个被害者甲先生借钱以外，也被家己土地甚至所用囡仔存款，无到1个月损失将近200万。妈就觉得说，因为他们那种有钱人，他们其实玩的都是可能比较不是正规的，但他们就是透过这样，就是可以赚更多钱。对于弟弟来说是信任度的问题，就是今天信任家人、信任妈妈，所以钱这个部分，他也是相信我妈会帮他存起来。这种犯罪影响到底偌严重？被害者受骗了后，毋但损失钱财，更较可能将一家伙仔全部拖落水，互生活变款。记者综合报道。